我一定会把那个女人打得落花流水，我要让她在泾阳不能立足。 做了几十年的布生意，从来没有遇到这种情形啊！吴海的齐家呢？连面都不露。兰州的那几个客商呢？海东的老唐呢？海东老唐只拿了十匹。十匹？但往年他都是几百几百的拿。哎呀，就这十匹也是我求了又求。 老唐情面上过意不去才拿的。今年我们囤了多少？10万匹。这一个月都过去了，只卖了3匹布。就算这沈心怡不惜一切代价的遏制我们，那也不至于一个月只卖3匹啊。 林少奶奶，那些客商也没买沈家的府布和影布。那是为什么呀？一个月前，泾阳开了家洋布庄，我们的客商啊，几乎全部偷了洋布庄，都在防着吴家，谁知道最后冒出来个胡家。是啊，都是胡家的洋布庄惹的，都没卖出去，那我偷了钱怎么办呢？老四。 我们两院投的也不少，二哥，我跟你不一样。你干嘛？啥时候纺的吧？布还是我织的，我该做的都做了啊。至于布卖不出去，那是你们的事儿。老四，坐下。我这不正在想办法吗？ 哪匹了？我送你。我自己买得起，干嘛要你送？我差点忘了啊，你去年从我那挣了10000多两银子。你搞错了吧？是我帮你赚了2万多两银子。喂，选这匹啊，够硬，符合你的脾气啊。嘿，巧了，我也帮你选了匹，这个。 够厚，真配你的脸皮。哎呦，胡小姐，我是雇员的，今天无论如何您得给我500匹。胡小姐，我要500匹，我要1000匹。500匹，我要1000匹。500匹，500匹。哎，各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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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我说啊，你们要的货我们都满足啊，只是人太多了，我们的人手不够啊，麻烦大家再等等啊， 再等等，掌柜的，带我上。派头真大，生意真好。我们沈家生意最好的时候也没到这种地步。羡慕呀。我也看出来了，你根本不是来买布的，你是来找答案。我要500匹啊！哎，好嘞，记上了。你也正在发愁，今年的图布怎么卖吧？40万多两银子的货啊，你呢？ 比你少点。看现在这个情形，今年是亏定了。你们沈家亏几万两，那是九牛一毛。我要是亏了，那就全完。亏完了正好啊，我们现在沈家正缺一个端茶倒水的丫鬟。
陈少爷，趁人多，你小心踩了你一脚啊！少爷，怎么了？没事。我。